北京林业大学博物馆闭馆之后啊，工作人员总是能听到吱嘎吱嘎的声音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接下来呢，我们跟随中国国家地理一起来揭秘北林怪谈。那这个嘎吱嘎吱声音是谁发出的？天牛咬木头的声音。这些木头刚运进来的时候，每天都会发出嘎吱嘎吱的声音。楼里面的老师都盛传博物馆闹鬼了。我们过来一看呢，虫粪都堆成小山一样的，还有天牛在这个木段上面爬来爬去。谁家好人把长虫的木头放在楼道里啊？北京林业大学博物馆。你要是进了林大找不着这个楼，就先看看路边有没有一截更大的木头。博物馆就在它的对面，据说它也是藏品，因为放不下，只能搁在路边。它的名字叫懒人。这么粗的树得长个几百年吧？这是一种热带的速生树种，70年就能长成这个样子。高效懒人。刚进大门，又是一截大木头，目的是让人看懂年轮。这3条年轮明显比其他的年轮宽，推测可能是因为它当时的水分条件比较好，所以它长得比较好。这个小斑点是树脂道，说明这几年它经受了虫害啊、干旱啊之类的不好的条件，它分泌树脂来保护自己。这棵树308岁，林业大学数年轮应该有特别的方法吧？愣数。当然，我们也有年轮仪和相关软件能够帮我们做这个事情，但它呢也是愣数。像这样的古树，经常挂个牌子，写有多少岁，那它也没死，是怎么数出来的呢？可以使用生长锥钻出年轮条来，还可以使用 CT 或者是碳14追踪的方法来测算大概的年龄。来到了昆虫展厅，一进门却看见满屋子柴火。这个好看，这个是柴火上的木雕吗？这个是小杜吃过的木头。小杜妈妈在生宝宝之前会找合适的木段，钻入进去，通过信息素招引雄虫，这里是它们的交配室。之后呢，它会一边往前吃，一边产卵，卵之间都会有分隔。幼虫宝宝长大之后会吃出自己的坑道来，它们是全员爱虫，通过震动感受彼此的存在，但是互不打扰。刚才那一只是一个一夫一妻的，这一只是一个一夫多妻的。这种情况呢，是爸爸先去钻入交配室，之后呢吸引3个妈妈来钻入母坑道，然后生孩子。这边还有更夸张的，我们看这里也是一个交配室。天哪，这得有1、2、3、4、5，就是一夫5妻。我操！小杜的繁殖能力超强，吃的树干遍体鳞伤，林业人应该怎么去防治它呢？小杜在寻找寄主和配偶的时候是需要信息素的，我们呢就会去模拟他喜欢的味道。这个就是一个松树的味道，你可以闻一下。哇，好浓啊，就感觉像是100棵松树凝到了这一滴水里面。就是因为它很浓，所以在林间小杜就会去找它，而不去霍树了。陈老师说，这还有个更带劲的。不一样吗？你们去闻，老师的手上还混合着一种让人难受，就有点腥了。这个是天牛的性信息素，沾到我手上之后就挥发了，接近于它们本身闻到的味道。天牛非常喜欢这个味道，不远万里来相会。这个是一个被光尖星天牛危害过的木头，这是它的科槽，这个是它成虫的羽化孔，非常的典型好认。那么对于像光尖星天牛这样子的土著虫子来说，它的突然爆发，大多数情况都与人为的活动有关系，有可能是我们在不合适的地方种了不合适的树，也有可能是我们大面积的种植单一树种的人工林。我们建议是要在本地种植混交林。什么是混交林呢？举个例子，比如说这一片林子里面有它非常非常喜欢吃的寄主树种，有它可以吃但不那么喜欢吃的树种，有它完全不吃的树种，同时要包含它喜欢在上面取食呀，喜欢产卵，但是后代又能够被杀死的树种，我们会叫做诱杀树。在这样一个林子里面，能够达到有虫不成灾的效果，是我们所说的生态调控。害虫这个词本身就是从人类的角度出发去定义的一个词。森林不能没有钻筑性昆虫，它们是非常重要的分解者。它们可以帮助一个已经过熟、衰弱或死亡的树加速倒下去，同时腾出新的树的生态位，为土壤提供养分。所以，我们治理森林虫害，并不是为了让某一种虫子灭绝，而是要维持一个生态的平衡。这点我可以作证，因为在我采访任老师的时候，发现他还给天牛画了专门的表情包。树不会说话，它只用年轮记录，只用虫洞刻画。只有读懂这些符号，才能明白守护森林的真谛。